哎，赵红竹，钱代办不答应三个条件，我们将继续罢市罢户。对对，罢户。红竹，赵红竹，等一等，你们不管操纵粮价，强买强卖，还要保够粮库。哎，那我们中国的迷商还有什么思路啊？答应在芜湖的利益，是由烟台条约明文规定的。烟台条约是不平等的，你们竟向芜湖倾销鸦片，又弃航罢市，督战码头，还撞翻粮船，你们必须改弦更张，三个条件一个不能让，不让！你们可别忘了，大清的朝廷都在我们掌上，还怕你们小小的芜湖米市不在我们手中？钱代办，朝廷为为民不为，强权压兵不敌美，大水淹不死江边流，炸雷击不碎心中悲，迷失儿女不识登仙碑，惊涛挡不住千帆白云飞，你要较量我迎战，且看胜利属于谁。走走，我们不能答应这种条件，英国人欺负咱们中国人简直太不像话，太欺负人了，罢市罢市罢市，坚决罢市罢户，不答应条文坚决罢到底。对，太不像话了，欺负我们中国人嘛。大罗，大罗，哎，来了。林氏先生，他们的三个条件一个也不能够接受的。林氏先生，我们的利益绝对不能受损失。林氏先生，我们手不能软。林氏先生，你们必须解决问题，保护我们商人的利益。各位各位，请先回到船上，林氏先生会处置的，请请。林氏先生，要不要把赵大将抓起来？或者，林氏先生，千万要冷静，千万不能再闹一个芜湖教案。芜湖教案过去一年多了，成千的人纵火烧教堂，冲进领事馆和海关，直国公使联名抗议，清朝政府才出兵镇压，撤换了皖南道台，我们也撤换了住芜湖的人士。那场火不是已经过去了吗？可是埋在人心里的火还会随时燃烧。谢谢你的提醒，我亲爱的神父，我们要设法把赵大将从芜湖总户主的位子上拉下来，他也就拎不起八十的头了。这个主意很聪明，我已经注意到一个姓罗的户主。这很好，钱先生，那就让他取而代之吧。是，为了避免芜湖教案浴火复燃，这件事还是要把皖南道台推到台前。这是上帝给您的智慧，先生。嗯。月英。嗯。啊，大将，你回来啦！哎，又查老户了。是啊，逢年过节都要用它来祭祖嘛。是啊，这只老户还是我们的大红梅呀。当年我就是用它打赢了虎类，取得娇妻呀。去，四两，哎呀，出四两！大哥大嫂，大妹，大罗带着人要去给英国粮船开户了。你怎么不拉住他？他鬼迷心窍了，我哪拦得住？哎呀，这个混小子，大妹，跟我走。哎、大哥，大将，快走。江上金
愁雨乱了针，只怕亲人变仇人，若是洋人设陷阱，一句残棋错输赢，怎能家中灯心悬当空云，待到阵前去是非查分明，我待见人记得臣都有长上万流你们为什么不让我进城啊？我正在罢工罢市，你不能去给英国人开户。大将军，现在英国人可除了高价开户啊，干什么？大佬干什么？你来，你干什么？要娶我妹妹就看你是进一步还是退一步。大将军，我们是做护航的，这护粮挣钱是天经地义的呀。对呀、啊，是天经地义的。大罗，罢市罢户是英国人逼出来的，可是大家公义的，你岂能违反？大将军，这英国人可不是好惹的呀，这罢户罢市何日是了啊？中国人也不是好惹的，不获全胜，绝不罢休。大将军，你就让小弟我一步，来日登门告罪。上，站住！上，站住！乔家武，乔家武，你们来，拦住他们！乔家武，快闪开！北冥，江水日夜放飞鸣，我望一旁苍冷烟，满地幽香都见血腥退退退，忍忍忍，怎能让亲人同仇？这块大事为臣，父子为臣，好兄想必这位就是赵户主的夫人了。我是素户主的女儿，赵户主的妻子。那就请劝劝赵户主，为我答应在芜湖的米市让出条道来。我是吃米市的米，喝长江的水长大的，我不会做对不起米市对不起长江的事。我知道这一杆护烫的分量。那好，那就让大清的官员来管教他的子民吧。走，找道太君。走，找道太君去。大罗，献肥举手，共庆中秋。嗯，别离秋尽，写得好啊，好，好啊。见笑，见笑啊，徒言而已啊。愿我芜湖像这橘海一样，既缤纷繁茂又和谐安详啊。赵台大人，昆明市正闹罢户罢市啊。那就要看英国人的能耐喽。是赵台大人，护航和米航的人都涌到这里来了，躲都躲不掉哦。道台大人多珍重，我等告退啊。告退，告退。道台大人好雅兴啊。道台大人，请你主持公道。道台阁下，看来只有请你出兵惩治罢户造势者。出兵惩治？钱代办，芜湖教案刘玄英，嘿
在世间那火中焦糖肉条心机，前人道台为此把关孙，我怎敢在死会对众有天心，你前人的临死也同命运，这番教训刻在心，请诸君好好商量，要多多忍，哪能动这乱用兵。道台阁下，烟台条约明明写着，芜湖是我大英的上铺之一，你有责任维护大英的威望和利益。上铺嘛，也就是允许你们来做做生意，这片土地嘛，还是我们大清的。不，是我们用舰船和利炮打开的，我们要全面控制，不出兵就换人。换人？换人？对，撤换芜湖护航总护主。不能换人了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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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虽然是中国人，还是芜湖人，可你大娘肚子里就带到了英国，哪里知道我们芜湖迷失的总湖主是要通过同行共议推举贤者，再由本官代朝廷颁发龙帖加以确认，哪能由我随意撤换呢？哼，不管怎样必须立即更换总护主。嗯，对对，立即更换总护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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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立即更好，那就比护打擂，胜者为主，我若数量甘愿让位。大将放心，在芜湖米市敢说是无敌手。赵火主，这也没有祖贵呀。哼，没有祖贵那就立个姓贵。既然如此，罗火主应战呀。好，为罗氏护航，我愿打擂夺主。我们请了一位高手，这个人真要来芜湖找赵大将报一户之仇。那好，速去高家聘请。不用去请，他已有信给我，说是险过假象寄来芜湖，今日不到明日准到。好，他谁？哼，镇将护守镇景森。二师兄，这个镇景森是何许人？他和赵大将是师兄弟，也是情弟。哦，镇景森和赵大将都是苏月英父亲最喜爱的徒弟，与苏月英就像亲兄妹。赵大将庇护胜了镇景森，成了仁昌护航的乘龙快婿。现在镇景森就要回来报仇了。哦，还有段浪漫故事。先生请。这回有好戏看了。不过镇景森与赵大将再次庇护，二虎相争，胜败难料。先生喝点什么？咖啡。镇景森如果再输了，丢掉的就不只是一个美人，而是我大英帝国在芜湖米市的利益。钱大伴请放心，当年失去苏月影，镇景森悲痛的要发疯了，为血夺妻之恨他面壁五年，苦修苦练，护意大增，功夫已练得出神入化了。依我看，赵大将之流绝不是他的对手。再加上镇景森一定会拼死相争，
何况还有你这样的朋友和大英帝国的支持。赵大将想当众取胜，堵我们的嘴，我要让他在众人面前数泪让位。赵大将的克星到了，青山翠绿，红颜染，如诗如画好江南，江天金色无心山，孤影孤舟去不还，传递五湖心中秋月圆，情未圆，苏护主为宣家许白虎泪，与四兄赵大将真似美，护他飞旋真似美，护他飞旋在江边，只听小妹我心慌乱，花落了两粒黄豆，丢失了一世一缘，一世一缘，无言留此，真将去四兄他春风得意发狂言。郑金生，你要是不服气，练好本领五年后再来与我打擂。一壶清朝进来报，江边尽梦魂牵，一壶好酒梦中醉。待中秋生无泪，一江春水洗绣颜，一江春水洗绣颜。
二四兄，哎，四妹，哎呀，四妹，哎呀，二四兄，四妹，五年不见，你真成了富富贵贵的老板娘了。四兄，你倒是憔悴了许多。岁月无情啊！二四兄，快回家吧，大江正等着你喝酒呢。走。不，方才我拜过了师父的牌位，想起我们在苏家学徒的种种情景，我真想寻回儿时的梦啊。人生还是儿时好吧。我们还是长大了，长高了，招风了，惹事了。惹什么事？我只是想洗那一户之耻。看来你是非要报这一户之仇了。七尺男儿怎可受辱终身。师兄那一串笑声就像一把钢刀插在我的心里。可这回打雷，英国人要趁机死坏呀。哎呀，兄弟打雷一了前仇与洋人何干？你不要动车葫芦洗车瓢。哎呀，英国人是想借这场雷更换芜湖护航总护主啊。啊，姊妹，你是担心总护主的宝座？琴断了心
能了此生一了。月为幽，酒为伴，洒脱逍遥，不争权力，不夺爱，雌雄互助作为老。在镇江我常去金山寺，只看香烟了今天钟鼓敲，来芜湖只求神医二师兄。小时候我常常闹气，小拳头打在二位师兄的脊背上，可今天二位师兄的大拳头却一起向我心中砸来。师妹，我嫂嫂，嫂嫂，哎呀，嫂嫂，你向我好找哟，真是正儿过来了。走，我大哥正等着你喝酒呢。啊，大妹，长成大姑娘了啊！郑二姑，你真是来找我大姑打擂的？岂可失约？我看呐，就算了吧。五年前打胡擂，你就没赢得我哥哥，这一回啊，就别再做手下败将了。哎，大妹，啊，去。哎，二师兄。师妹，请将战表交给大师兄，谁是败将，擂台上见。张二姑，张二姑，哎，金城姑，哎，金城姑，哎，总算找到你了。金城姑，哎，你听我说，哎，这尹国领事啊，已经备了美酒佳肴，正等着你去呢。英国领事？是啊，他们已经备好了酒菜。哎，我去那儿干什么？哎，金生过，哎，金生过，哎，你听我说，哎，金生过，哎，金生过，哎，你不要走噻！大龙，你回来！大龙，哦，既来战表，哪能不应？大将，金生过不去领事馆。是大罗拉他。大罗，大罗，你们趁早一刀两断，把彩礼退回去。大将，月影，我去码头，怕夜里耗子出洞，又要偷偷地去给英国人开户，啊。大妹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去找大罗。哎呀，大妹，你真的要退嫁妆？嗯，嫂嫂，这女人可真难做呀。女人心缠，柔如凤仙草，难。
心思，银子真钱到，口里说要与他一刀两断，心里头思思口口难解难消，这场风波如何了？且莫让英人一箭射三雕，一箭散掉。这个镇金子怎么这么大家，领事先生都请不来他。他今天不来也好，这样我们正好能散开来。这个壶不就是个量具吗？怎么比？好，我也没见过，听说是比准比快，还有些中国人的绝活。有镇金子在，他赵大将赢不了。你就这么有把握？我们一定想办法要赵大将输。很好，那就打，让万难道台出面主持吧。道台阁下，这是地道的英国货，能发出喜怒哀乐各种声音，要它什么时候叫它就什么时候叫，要它发出什么样的声音它就发出什么样的声音。哦啊，这东西倒也灵巧别致。领事先生说，阁下您喜欢它就是您的了。我无功不受禄哦。哎，通过这次比护打擂，把赵大将拉下来就是大功。我既不求功也不求福，只想求个太平哦。有赵大将这样的领头人，芜湖米市是不会太平的。道台阁下，你要仔细揣摩领事先生的意思，效忠答应的人是不会吃亏的。我只效忠大清。一样一样，我也是中国人嘛。大英帝国大清朝，连党的裤子穿一条，自犯打擂辩护主，全仗道台直摸高，背号龙天定七月，确保真假胜全草，你我同船同命运，你的深浅我的前程，就看虎雷这一招，就看虎雷这一招。只怕这才是送八英火的真意吧。当官人马英国佬，尖尖的脑袋不长毛，拉我身头钻圈套，还送过八英火儿，只是巧你大清的官儿更不好，一条家鞭吹后哨，头上扣着个乌纱帽，藏起那尖尖花花的小脑袋，不肯让人瞧。嫂嫂，今天院中设擂，是不是要让镇金僧与大果先将私宴了结，来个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？是啊，不让他们打一场互擂，他们的怨气难消。哎，那就让他们在爹爹面前再打一擂，
一了前嫌吧。真有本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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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有本赵大将绝不是他的对手，郑虎叔，我教你一招。哦，金针菇，看着喝茶。哎哎哎，这门一道一停，一喊十了，金莲是一呼能多一声，这门一旋一扑，迷虚着，出莲是一呼能少一声。哎呀，你这是坑人的玩意儿！我老子就这么教我的。我们比会比的是硬功夫、绝手活，你这是。哎，金真哥说的没有错，明天啊让你好好的见识见识。哎啊，大将回来啦。你这是干什么啊？我想让你和金森打一场团圆擂。团圆擂啊？哪有什么团圆擂，打擂的帖子已经贴满了大街小巷啊，现在是和大罗、英国佬拴在一条线上的蚂蚱。他是为了报情仇，我是为了维护米氏，哪来的团圆擂？哎呀，大将，这场互擂一打，你们的兄弟情分就更加无法挽回了。兄弟情是小，你是情是大。我要是因为来了个郑金森就罢了这场擂，我还怎么在米氏立足？还怎么在护韩服众？还怎么能保住我总户主的龙天？还有什么脸、什么位与洋人战胜？我要是不打这场擂，我将抱憾终身，无颜人世。我还怎么消除我心中的郁闷？我怎么离开芜湖，回到镇江？金森姑，好好好，这件事本与他镇金森无关，我去找他，小以大义。请他让开，让你无敌手。站住！说来说去，你还是怕我赢不了郑金森，沾他的志气，你压我的势头。大将，月印。院中小擂名声臭，好汉爱在江中游。都不见我心中愁、哦哦哦、不知你愁从何处起，双眉紧锁，满脸羞，墙里翠竹墙月印，我的话说急了，说中了。大将，五年
当风细细送温柔，月下听你放歌喉，我见你吃个马头戏不够，不见你心中泉水断了流，郑金森真不像话，请他求他拉他就是不来，呵，还气壮如牛。我去找他，他到道台衙门去了。到道台衙门做什么？说是这场狐狸还要欠优换押。啊，还要欠优换押？赵户主，赵户主，赵户主，道台大人请你去一趟。是要我去当堂画押？正是。哎，四兄弟打擂还要画什么押呀？啊，这场狐擂由冠家主持，四冠重大，当然要立柜画押。赵户主请。哎，大将你不能去，这是把扣子越勒越紧呐。 啊我不能切这个场，走。哎呀，等等等等，我们也去。你们道台大堂哪是你们女人去的地方啊？女人又是女人。精神是拉不转的牛，大罗是扯不直的狗，大将是拧不弯的剑，谁挂念我们女人的情爱愁？爹的呀，爹的呀，射狐雷，让女儿揪心抓飞，缕缕愁丝牵挂两头，点点泪水不断流，泪水不断流，泪水不断流。狐类贵曰：一、丧狐定输赢；二、胜者为五狐狐行总狐主；三、误场者退场者是为败类；四、签约之后如有反悔是为败类。好，要是赵大奖败了，就让醒户主按照我们提出的条件复试开户。要是赵户主赢了，就按他们提出的三个条件复试开户。行，只要把这场户擂打起来，签约时
请给我涉案。嗯，要是在我的道台大堂上为你审案，那米氏的好汉们怕要把我的公案给泄露，你还是回避为好。那不行，林氏先生要我独办十种。独办十种，那就请躲在屏风后面静听吧。那你我怎么交谈？那就委屈你做一阵子哑巴喽。这样吧，你把八音盒放在我的案头。怎么，舍不得啦？哪里话，只是借用一下，我想说什么话就让这八音盒发出不同的声音，一心领神会就是。来人呐！在大堂后替钱代办设座。扎。因为慈禧老佛爷垂帘听政，钱代办我来个歌评传影，我先走一步了。戴着五品钉，心中打碎五味瓶。苦读诗书求上进，也曾立志报朝廷，无奈是国运衰，为官难做，加班奉礼求生存，指望民贫将水尽，天有风马头是非僧，洋人全是丫头精，民怨沸腾乱我心。想在堂前鞠躬朕，屏风后还有滴留着我的人，无情的诗词在我鼻子尖上勾百分，只能是做一个半阴半阳的两面人。升堂，五年不见，大相见，花容心头却无言，人越相近心越远，扰攘堂前。二位护手抱紧。师兄请。师弟请。威武
赵大将叩见道台大人。免礼免礼，只留板头一人伺候，下去。二位都是湖杭高手，本官理应相迎呐。设座上茶。听说二位本是四兄弟，郑虎竹从镇江远道而来，想必赵虎竹已尽过地主之谊啦。酒冷茶凉，请不动贵客。哼，怕你赵家酒力凶狠，晃神乱阵。故人久别重逢，理应痛饮三杯，何为贵嘛啊。二位户主可曾仔细想过呀，此番打擂是要更换五湖迷失的总户主重发龙帖的呀。道台大人，我只求报一户之仇，不求龙帖。我是一定要夺得龙帖，扬我迷失雄伟。哎呀，二位户主胜败难定呐。哎，现在这类还来得及啊！二位可要慎之又慎呐。道台大人，我是不会撤类的。我是更不会撤类的。那好吧，那就请芜湖湖杭的两位老祖宗吴老和王老来主擂，二位同意否？任凭道台大人做主。混账！本官连这点公道都没有，那良心岂不让羊狗给吃了？那好吧，就请吴王二老主擂，二位户主，画押吧。师兄情，师弟情。很好，这样他们签了约画了押，就不怕赵大将反悔了。不过郑青森和赵大将终究是师兄弟，索月英又夹在中间，道台又偏心眼，只怕胜负难料啊。嗯，钱先生，这一来我们必须答应您，一定要想办法确保万无一失。万无一失。好累呀。哎，岳英子，哎，你多年不长胡，哎呦，看你，哎，这胡衣啊还不见当年呐，腿不多了。哎，你还埋怨我吗？我呀，现在只盼着你一诺。多亏爱卿大义，此去心中助力吧。我一许身将你家，当盘富家人牵挂。人说我把头梳理起想象。
月影，我要出去一趟。啊，去哪里呀？这是最要紧的一夜，不能出一点错。我约好了护韩米韩的代表，再商量一下。哎，大将。哎，来，把这件衣服带上啊。哎，嫂嫂。嗯，大妹，你怎么哭了？来，坐下。这是为你霍果果流的喜泪，也是为自己流的伤心泪。大妹，嫂嫂，你这你一点也不担心？哎，我哪能一点都不担心呢？人常说，女人的心思最难测。哪知男人的心思，心也深。二十相伴心如金，长大后心事飘着雨浮萍。心事半边太阳半边阴，太阳是那男儿志，阴阴是那儿女情。不相信擂打胜，重得龙天，英国人就拿我们没办法。对对对，好，让他们答应我们的条件。这次只能速战速决，为中国人在米市能有出路。我赵大将情愿干老徒弟，万死不辞。大将军，大将军，我们支持你。赵护主，赵护主，支持你。赵护主，天天支持你。愿赵护主旗开得胜，献中秋名媛，圆圆满满。来。放着，金城哥，我祝你明日打擂，大获全胜，夺得龙天。来，好，干！借你的吉言，干，干！又开过来，哎呦喂！你们是什么人？赵护主啊，我们是从镇江来看活擂的。你客气点呢，你搞什么？我们是来给镇江人捧场的。哎，赵护主啊，可不要吃醋哦。哦，是啊，无耻！狗屎！真是乖乖的，我打你！打了个大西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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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人，你们到底是哪里来的？我们是从镇江来的，大哥饶命啊！我们到底要干什么？走漏风声，等到打完了再快去拿药和清水来。大姐，清水喝着泪水滚，为我亲人洗血恨，不耻之徒手段狠，杀我为的是大胡雷金。更把大罗恨在心，小区口音是铁针，刀子来自镇江城。镇江人，我去找镇江人。迷雾重重，虚惊神，包管追查好身根。三擂台中剑起，大将刀下，九月一嫂子，我月一，你是苏家女儿，我赵家的妻子，这五虎护寒就拜托你了。林斯先生，赵大将明天肯定上不了擂台，我们将不战而胜。嗯，很好，正是干净利索。没想到乌虎这场大乱竟有一场小小的护垒平息了。天下事常常是起于小处，又成于巧处，中国人把它叫做大事巧成。黑、太黑了。大家哥哥从小就怕黑，喜欢亮。大家要答应，一定要答应。大将，要答应。大将他风雨频频盼佳音，月影我担子沉沉，心更沉。若不大夫去出征，辜负大将报国情；若要大夫去上阵，如何面对二师兄？风要注音，神无主，穿于线浪，是了掌舵人。是情义难，恨着他是诚意根，竖起的旗杆
请来吧，请。请坐，好，请坐，坐坐，请坐，请，啊，坐坐。时间快要到了，请按时开擂。这赵户主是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啊？还没来呀？大将呢？啊？啊！擂鼓催阵。大妹，蝈蝈，快扶我起来！你不能起来呀！肋骨一响，我实在睡不住啊！哎呀，蝈，你不能起来！去，快把衣服拿来！哎，去！你慢点，慢点，我来帮你穿。啊，大江，哎呀，你怎么起来了？啊，大妹，快去请大夫！哎，你为什么要回来？快去啊！你可不能误了大事啊！我这个时候怎么能离开你呀？多少转眼睛在盼着你呀！拜托你了，哎。
手不把船翻呀，血泪和着珠泪淌，孤身若你想何方，孤身若你想何方。冲向寒风窗泪长，头戴笑花诉冤枉，诉冤枉。大江孤身却又慌，深渊远怎能忘，满怀愁怨泪太伤。嫂嫂，大夫就要来了。大梅吃了，吃了。家好好照看，我去打擂。啊，怎么还去打擂？该去深渊告状。不照大将的话去做，他是要怪我的。嫂嫂，你怎么没有了女人的心肠呢？我一时寸断了女人的心肠。生死乱，生死乱，掐死一掌破欲望，亲戚哭，亲戚哭，掐死了无病感霜。不耐时五十却长灰白泪，怎能让清着血不流淌，见人得臣命心伤。阁下，时间已到，缺场误时者即为败类，请道台阁下给镇京省颁发龙贴。对对，快给镇京省发龙贴。对，发龙贴，不能发吗？这怎么能发呢？这个鼻子都发，不能发，不能发给他龙贴。急什么？还没有验户呢。请监护人验户。请监护人验户。镇虎手用的是罗氏老虎，使用于光绪三年，已经八次查验，上有八枚火印。赵虎手用的是素氏老虎，使用于同治五年，已经十二次查验，上有十二枚火印。十二枚火印，好啊！好，都是老户，多次进馆查验，信得过。老戴阁下，时间已到，请发龙贴。
队，时间也到，快到终点！啊，到终点，到终点，快到终点！道台大人，不开擂，不算赢。擂三通鼓吹擂。何人？素护主之女，赵大将之妻，素约应，大夫打擂。赵大主怎么没来？不是他，赵大主怎么他没来？是不是出了什么事？怎么？求开擂，这不行，他不能带。是啊，赵护主为什么不来？对，赵护主不来。赵护主为何不来呀？道台大人，何须大将亲赴擂？家中金带解包肥，洋人能把虎手擒，大夫上阵不为鬼子。大夫打擂可否？月英啊，你行吗？素驾护道，二老甚至。道台大人，听说他奶奶就曾带他爷爷打过护擂，那就开擂。等等，今日开擂，立有鬼约，你要输了不得反悔。大夫打擂，当大夫见约。好，那就打。对，打打好，请二老主持开擂。哎，慢。此番无故擂上奏，只为血耻报亲仇。此兄他不来，此妹待，今夜愁来数根休。男人起身先倒走，一壶只为报前仇。真情难说不胸口，强人悲泪心中流。这般羞辱怎忍受，不在人前把脸丢。都不玫瑰你怎言走，金子国，请。郑金森请求开擂。素月影请求开擂。请二老开擂。请王老开擂。哎，还是请吴老开擂。好，今日护擂共分三项。头一项为换板护米，以护为准，一泼洒多少论输赢，击鼓开擂。
只是为了船在烂中也能开户练的绝手活啊。真不愧是苏家的后代呀。请二位用心主擂。擂台有鬼，外人不许插嘴，请王老开擂。二擂是四户连转，以快速平稳定胜负，击鼓开擂。结果不差一锅，曾金生胜二擂。苏月英，请开三擂。月英，你不歇歇？不。是江中一孤舟，身后托我牵双手。击鼓开擂。一见黄豆手儿抖，当年为他进火球，心中。
城。愿他中秋又回首，一壶黄豆满壶愁。打平手，再开四擂，以决胜负。只定三擂，不开四擂。胜负不分，怎算定局？平局也是结局，双赢定胜负。好，苏月英、郑金森同接龙贴。这不行，我方抗议。抗议？哼，这一不为鬼，二不为优，你看什么意呀？中国人就爱和为贵，双赢双喜，接帖。四妹，请你接帖。道台大人，我要呈上一物，一柄血刃。道台大人，赵大将不是不来府内，昨晚遭人暗算，他以为五虎密室现身了。这是何人所为？凶手逃走，口里唱着镇将小曲，说是来自镇将。啊，镇将，就是镇金森这小子干的。我镇金森拜天发誓，我绝不会干此小人之举。大佬，哎，金子木，我昨晚和大罗在一起。是啊，嫂嫂，我只想夺龙天，绝无伤害大国之意啊，嫂嫂。对，我怕是有人故设镇将之谜，一箭双雕，请道台大人详查凶器。此血刃不是来自镇将，是五虎喝榜所造，前几日我们也曾缴获过。芜湖黑帮何人雇用？钱代办，你知情吗？你这个吊妇，缴了虎雷又来栽赃陷害于我。钱代办，你可听我做主啊。哎，嫂嫂，我根本就不满意的。哎，你们听我说。
陈先生，事情败露，他们要追查我。我怕你这一刀一枪再闹出个五虎教案来，你马上离开五虎。李石先生，这先生你不要干扰保密撒，撤去啊，撤去。真言，看看呐。胜利。